总体来说呢，成就德国复兴呢有六大因素。首先是反思纳粹罪行，赔偿受害人损失，赢得了世界各国的谅解和信任。还有呢，汲取历史教训，健全民主制度，促进了国内政治平稳发展。再者，融入西方，接触东方，开拓和平安全的外交空间。还有，采用社会市场经济模式，既发展了经济，又实现了社会安定。加上美国的扶持和苏联的妥协，以及举国上下兢兢业业的埋头苦干，这些因素成就了德国的复兴。好，我们先看一下反思纳粹罪行、赔偿受害人损失的情况。二战结束后面对纳粹政权以全体德国人名义犯下的滔天罪行，许多崇尚人道主义和自由主义的知识精英和教会领袖备受煎熬，大声疾呼历史反思。不少政治家也能够主动承接纳粹政权的历史负担，比较真诚地向受害者表示道歉，并给予相应的赔偿。1956年，联邦德国议会通过了纳粹受害者赔偿法，在以后的几十年里，先后有400多万人获得了赔偿。自1955年起，联邦德国法院以联邦德国刑法为基础，对纳粹武装党卫军、集中营守卫队和违纪警察的罪行进行了审讯，引起了全社会的关注和反思。此前纳粹罪行大都被笼统地称作"战争罪"，第三帝国也被当作一个正常的、只对发动战争负有责任的国家看待。现在，对犹太人的大屠杀成了舆论关注的焦点，纳粹政权种族灭绝的反人类本质受到了深刻的批判。1970年12月，联邦德国总理勃兰特在访问波兰时，已向华沙犹太殉难者纪念碑双膝下跪的形式，来表达德国政府和人民对纳粹政权所犯下罪行的忏悔和歉意。1979年，联邦德国政府彻底取消了追究纳粹分子杀人罪诉讼时效期的时限，规定随时随地都可以对纳粹罪行进行制裁，任何人都不允许在画报、电视和回忆录中为纳粹鸣冤和辩护。1985年，联邦总统威瑟克又发表声明，把纳粹德国无条件投降的5月8日定义为一个值得纪念的，把所有德国人都从纳粹的暴力统治中解放出来的解放日，宣称德国人不应该记恨当年的战胜国，而应该把自己遭遇的不幸归结于罪恶的纳粹统治。联邦德国政治家和广大民众高度的道义感和历史责任心，赢得了世界各国的谅解和信任，为二战后德国复兴和健康发展奠定了良好基础。